后提名大热范冰冰，最终败给两位年轻后辈，意料之外也是情理之中。范冰冰回应，也有前辈的大将之风，表示会再接再厉，并将此事翻篇。日前他抵达上海虹桥和机场，依旧从 VIP 通道离开，十多个工作人员忙里忙外，前呼后拥，待遇如同女王般尊贵。瘦了十几斤的范冰冰身穿白衬衫，少女感十足，看起来心情不错。范冰冰穿白衬衫配裙子，看起来很清爽干净。在第53届金马奖上，尽管我不是潘金莲一举拿下最佳导演奖，冯小刚发表获奖感言感谢范冰冰时，他还跟着感动落泪，但最终这部影片还是领得让范冰冰将最佳女演员奖也放入囊中。李晨在微博中安慰女友称，谢谢执着于美好的你，透过角色诠释悲喜人生，为大家编织一个又一个如幻似真的梦境，收拾行囊再踏征程。因为演员这份职业而生，也还有更多角色要去完成。除了那颗闪光的贝壳，我还有一句话要对你说，无论何时何地，你都是我心中的最佳女主角。虎视风波，周杰此次公开亮相状态不错，看来心情并未受到影响。网友评论也是褒贬不一，看戏只看演技，期待周先生的作品。现在有演技的演员实在太少了，周杰叔叔最近真是一场大戏啊。原来如此，明白了，你要回娱乐圈你直说嘛，干嘛搞这么一出呢？